手机响第5次的时候，他终于开口，项目出了点问题，我要回一趟公司。我放下筷子，去年的结婚纪念日你也是这样说的。抱歉，明年的结婚纪念日我一定陪你过。我替他遗憾，因为明年他再也没有跟我过结婚纪念日的机会了。陆程最近很忙，忙到一整天下来都没时间给我回信息，所以他到现在都还不知道我得了癌症的事。我们大学谈了3年，毕业就结婚。当时所有人都不看好我们，包括我的父母，可陆程却牵着我跪在他们的面前，求他们给他一个机会。父母答应了，给他5年的时间。陆程只用了3年就小有成就，和朋友合伙的公司也日益壮大。我们的生活有了很大的改善，搬进新房后，父母对他的态度也有了很大的改观。我也以为我嫁对了人，安心退居幕后，当起了全职太太，在家备孕。发现端倪那天，陆程喝得烂醉回来，倒头就睡。他睡得很沉，口袋里的手机却一直在提示有新消息。我把手机拿出来的时候，手机屏幕还在亮着，那句话清晰地映入我的眼帘：谢谢你陪我过生日，我真的很开心。我还没有反应过来，又一条信息进来：假如我说我后悔了，你还会回到我身边吗？我看着备注的名称，突然想起来这号人物。大一，陆程作为新生，没用多久就拿下了校草的头衔。帅气的外形，精湛的球技，还是以学院第1的成绩被录取的。当时我就觉得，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完美的人呢？于是我抱着好奇的态度去观察他，出现在他每一个有可能出现的地方。也是因为这样，我被陆程关注到了。某一天，他把我堵在去图书馆的路上，似笑非笑地打量我，悠悠开口：同学，你有跟踪癖好吗？那个时候我才相信，原来这人除了外面传的那些说法外，还有鲜为人知的痞帅一面。从那天开始，我就更加光明正大地出现在他面前。他打篮球，我给他送水；他去晨跑，我一改睡懒觉的习惯，大冬天的抱紧了羽绒服跟着他跑。他去参加辩论赛，我就想方设法去现场给他加油。后来他又一次把我堵在去图书馆的路上，很认真地问我要不要当他的女朋友。朋友在得知我跟陆程谈恋爱后，都用一副我走了狗屎运的眼神看我。我也知道，很多人都在等着看我的笑话。世事难料，谁都没有想到我和陆程能走进婚姻的殿堂。如果不是生日的这天早上收到了那个陌生的好友请求，我大概永远也不会知道，陆程问我要不要当他女朋友的那天，他的白月光在国外订婚了。陆程是第2天早上回来的，看到我坐在沙发上，他脸色微变，随后大步走到我身边：怎么起这么早？哪里是起得早，我在客厅坐了一整夜。忙完了吗？我问。陆程眼底闪过一抹异样：忙完了，抱歉，下次不会再发生这样的事情了。他想来抱我，我避开他的手起身：饿了吧？我去给你做早餐。陆程欲言又止，最后起身跟我进了厨房。我帮你。陆程的胃不好，因为公司刚起步的时候他天天去应酬，每天都把自己喝得烂醉。时间长了，他的胃就出了问题，最严重的一次是在饭局上被送去医院，喝到胃出血。我不忍看到他这样不爱惜自己的身体，提了几次让他不要那么拼命，但他信誓旦旦地说要多签单子，这样才能给我好的生活。他做到了。我们这个市中心的房子就是他用健康换回来的，所以我在布置的时候每一处都很用心。陆程吃过早餐又出了门，说晚上回来陪我吃饭。闺蜜林欢欢给我打来电话，第一句话便是：陆程在家吗？刚出门，怎么了？林欢欢似乎在纠结。诺诺，你最近就没听到一点关于温宁的风声吗？我漫不经心地问。他怎么了？林欢欢气急败坏地说：陆程果然没告诉你，温宁离婚了，他回来了，而且还入职了陆程的公司。前2天我还看到他们一起在餐厅吃饭，有说有笑的，简直是欺人太甚。我握紧了手机，轻描淡写道：他们是老朋友，酗酒很正常。林欢欢有点生气。大学的时候大家都知道是温宁甩了陆程，且不说温宁的目的，你对陆程就那么放心吗？我当然不放心，毕竟我到现在也还不确定陆程是否爱过我。当年我不要脸地贴了陆程段时间，才知道陆程天天出现在球场是因为他失恋了，被甩了，所以他想要借着忙碌来忘掉那个人，而我就是那个时候趁虚而入的。林欢欢后来说了什么我不太记得了，我只知道傍晚的时候陆程给我发了信息，说项目还没完成，他晚上不能回来吃饭了。我坐在餐桌面前，桌上摆放着3菜1汤，都是陆程爱吃的菜。刚毕业的时候，简单的番茄炒蛋也能被我做成黑暗料理。陆程在饿了几次肚子之后叹息，说要赚钱请个保姆，这样我就不用那么累了。我不愿意，因为当时我们俩的工资加起来才勉强够房租水电和伙食费，平时约会的钱都是他一点点攒出来的。后来他觉得不能再这样了，就跟朋友一起创业，创业需要大量的资金，我们的生活更拮据了。陆程开始加班去应酬，周末也抽空去跟客户谈合作。有一天他突然提前回来，发现我做出一桌色香味俱全的饭菜时，愣了很久很久，然后默不作声地吃掉3碗饭。
我坐了很长时间，久到腿都麻了。手机进了一条信息，是陆程发的。抱歉，我这边还要2个小时才结束，你先睡，别等我。桌上的3菜汤已经凉了，我站了一会儿，端起盘子，把1筷子都没吃过的菜悉数倒进了垃圾桶。我去泡了个澡，也许是太过疲惫，竟然在浴缸里睡着了。我梦见了大学时候的陆程，意气风发，身边并不缺少追求者，可他却在那么多优秀的追求者中挑了我。刚结婚的时候，我每天都觉得自己活在美梦里，整天黏在他身上，听他耐心的一遍又一遍地对我说这不是梦。我对他说，陆程，如果这是一场梦，我希望永远都不要醒。他宠溺地说，不是梦，也不会是梦，我们会一辈子在一起。可是现在美梦被打破了，被他亲手打破的，而我还沉浸在梦里苦苦挣扎。我是被冷醒的。醒来时，我还躺在浴缸里，水已经凉透。我的体质向来不太好，连忙擦干水，拿浴巾裹着自己，钻进了被窝。深秋的天气并不是太冷，对于手脚冰冷的我来说，要花好些时间才能把被窝暖起来。以往都是陆程给我暖被窝，今天他不在，我躺了2个小时还没暖起来。往日他对我好的画面一幕幕掠过脑海，我忽然有了给陆程打电话的念头。这些年来，只要他说他去应酬，我就会无条件的相信他，从来不会打电话发信息问什么。但是今天给他打电话的念头越来越强烈。等回过神来，我已经拨了他的号码，电话铃声响了很久也没人接听，最后自动挂断。我给他发了条信息，还要多久回来？信息发出去就像石沉大海，没有得到任何回音。凌晨我爬起来烧了热水泡了脚，总算是暖了起来，但也没了困意。坐在沙发上，我忽然想到了温宁的微信，打开朋友圈，果然又看到了他的更新。配图是中餐厅的菜式，他说这么多年来也只有你记得我的喜好，谢谢你陪我加班，陪我来吃柴了很久的中式菜。不知怎地，我的胃里一阵翻滚，跑到洗手间大吐特吐起来，可吐了半天也没有吐出什么东西。医生说我再不去化疗的话，可能撑不过3个月，让我尽快找时间去化疗。我找了个借口推迟了。医生说了很多后果，我只总结出一个，化疗也无法治好我的病。从医院出来，我买了栗子蛋糕去陆程的公司。陆程的助理看到我很惊讶，同时也有一丝慌乱。嫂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微笑，路过这里就顺便过来看看。助理看向我手里的蛋糕，原来是特意给陆总送他的最爱呀。我去给你喊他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去吧。助理似乎想阻止我，但已经来不及了。我推开了门，看到陆程和温宁并肩坐在办公桌前，他的脸上挂着我从未见过的发自内心的笑。温宁还是和以前一样很美，两人不知道说了什么，温宁笑得很灿烂。我不想打扰他们，但我的腿确实很酸，便走到沙发上坐下。大概是影响到他们了，两人齐刷刷地看向我，我清晰地看到陆程的脸上出现了一抹惊慌。他起身的动作很大，迈着长腿走到我的身边。你怎么来了？怎么没有事先给我打个电话？我把蛋糕递给他，刚好路过，就上来看看。今天排队的人不多，陆程喜欢吃栗子蛋糕，我大学的时候就知道，而且只吃这一家的栗子蛋糕。陆程愣了几秒才接过去，下次别买了，买你喜欢吃的就好。他把蛋糕往桌上随手一放，牵着我往外走。这个点你还没吃饭吧？我们去吃饭。刚走2步，温宁的声音从身后传来，啊，陆总，我也喜欢吃栗子蛋糕，你要是去吃饭的话，这个能不能给我？我明显的感觉到陆程浑身僵了僵，然后看向我。在他开口前，我笑道，原来温小姐喜欢吃栗子蛋糕啊。温宁说，这家的栗子蛋糕特别好吃，我上学的时候就只吃他家的，饭没有吃成，因为陆程看到我的脸色不对劲，把我带回家。门打开，他从身后搂着我，我跟他没关系，不然也不会娶你。诺诺，你相信我吗？我没有回答他的问题，反而问道，那你会骗我吗？不会的，我不会骗你。我心软，只想和他安静地过完最后的日子，便转移了话题。这一天，陆程没再去公司，留在家陪我，凡事亲力亲为。关了灯，他把我按进怀里，我下意识推开他。今天不行。陆程一愣，随即气息有了变化。你还在生气？我没有，我喜欢栗子蛋糕是因为他，但我现在跟他清清白白的，你至于这么介意吗？如一盆冷水泼下来，我从头冷到脚。陆程，你可以不告诉我的，我都说服自己这是巧合了，你真的没必要解释。或者说，你解释是因为你在心虚吗？我还在陆程的怀里，感觉到他浑身瞬间都绷了起来。长达几分钟的静默之后，我起身下床。陆程抓住我的手，声音有些慌乱，你去哪儿？我去客房。诺诺，我们都冷静一下吧。躺在客房，我辗转反侧，满脑子都是温宁和陆程坐在一起的画面，一直到天微微亮。打开房门，脚下碰到了个障碍物，我惊得连退好几步，门外才传来声音，是我。诺诺开了灯，我看到陆程靠坐在墙边，长腿随意横在客房门口。刚才碰到的就是他的脚。你怎么坐在这里？陆程哑着嗓子说，我怕你走，对不起，我不该那样对你说话。
我没事，你别往心里去。见我走出来，陆程起身跟着，你想吃什么？我去给你做。我摇头，拿包出门，我出去走走，你去睡吧，今天还要上班。陆程没松手，一用力，我就被他拉到了怀里。他搂得有点紧，诺诺，你别不理我。我没有做对不起你的事，我跟他只是同事关系。同事关系可以亲密到坐在老板办公桌前笑得那么开心。陆程搂得更紧了，我们除了同事关系没有别的关系了。昨天是一个意外，那个时候也下班了，我一把推开他，下班了，同事就可以这样亲密无间了。陆程大概从来都没有见过这样的我，他看着我怔愣了好久好久，然后捏着眉心说，你要是不喜欢他，我可以把他辞退了，我怕自己咄咄逼人，于是不再说话。我以为陆程只是为了堵住我的嘴才说这样的话，可几天后，温宁在我家楼下拦住了我。苏诺，我们能聊聊吗？我拒绝，我们没什么好聊的。你在害怕，对吗？苏诺笑着说，因为我跟陆程在一起工作，你没有信心留住他，所以才让他把我辞退了。我有些意外，同时也觉得很疑惑。陆程真的为了我把温宁辞退了吗？这不像是他的作风。我迅速调整好心情，说，我从不干涉公司的事，你要是有疑惑，可以去问他。温宁给了我一个意味深长的笑，这可是你允许的。苏诺，我们就来看看他的心里到底谁才是最重要的。我觉得他无聊，又止不住的想知道结果，但我没想到当晚温宁就出手了。傍晚，陆程发消息给我说晚上回家吃饭，可是等到了8点，他才给我发消息说临时有事不能回来。我问他大概几点能回来，他没有回答。第六感告诉我，他今天肯定不是临时有事，于是我拨了他的号码。听筒里传来机械的女声时，我还没有怀疑什么，更多的是担心。陆程以前应酬时也出现过这样的情况，最后是同事送他回来的。我第二天问他为什么不接电话不回消息，他怔了很久才拿起手机给我，说手机没电了。从那次开始，他就向我承诺，以后不会不回消息，更不会不接我的电话。可现在不回消息不接电话的次数越来越多，陆程却已经想不起来他当初对我的承诺。我刚想把手机扔到一边，手机就进了一条微信消息。我打开一看，是温宁发来的视频。他双手圈着陆程的脖子索吻，陆程双手插在口袋，满眼宠溺地任由他胡闹。原以为在这一刻我会崩溃，但是我没有。我自虐似的看了一遍又一遍，然后平静地收了手机，把行李箱拿出来，开始收拾东西。这个房子是陆程买的，买房的时候，陆程在房本上只写了我的名字，并且把房子的布置权交到了我的手上。看着自己一点点布置起来的温馨小窝，最后我只带走了几套随身衣物。有些东西带走也是徒增没必要的烦恼，倒不如都舍弃了。出门之前，我把他送给我的香水喷在了家里的每一个角落。我在赌他曾经爱过我。我提着行李回到我爸妈家。二老从梦中惊醒，紧张地问我是不是跟陆程闹矛盾的时候，我才意识到自己不该回来，可怎么办？我太想他们了。得知我还没有吃完饭，我妈骂骂咧咧地去给我煮了一碗盖浇面，熟悉的味道熏得我眼睛生疼。陆程呢？他就放心你一个人回来？这大晚上的，要是出了事怎么办？我无奈道，妈，我已经不是小孩了，我就是突然想你们了，所以才回来。真的？真的。爸妈对视一眼，终于都相信了我的话，让我住几天再走。我答应了。半夜睡得迷迷糊糊的时候，我听到外面有人在说话，仔细一听，竟然是陆程的声音。我打开房门走出去，我妈还在碎碎念，年轻人没有不吵架的，但你让他大晚上的一个人回来，对不对？陆程，我把女儿交给你，不是让你这样对待的。陆程的态度很好，再三保证自己一定会好好对我。见我走出来，我妈也不好再说什么。今天这么晚了，你们就在这里住下吧，来回折腾一遍都天亮了。我妈回了房，我也转身进了房间，陆程紧跟着我后面进来。诺诺，太晚了，有什么事明天再说吧。对不起，最近的事情太多了，等我忙完这段时间，我一定会好好陪你。不成你，我转身面对他。陆程，你今天真的是去加班了吗？陆程连表情都没有变化，除了加班，我还能去做什么？诺诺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因为备孕压力太大了？要是你觉得累，我们可以不要孩子。若不是那段视频，我都要信了他的话。我想要说点什么，眼尖的看到他脖子上有一个草莓印，顿时浑身都血液开始逆流。我从来都不会这样明目张胆的在他身上留下自己的印记，可现在他居然让别的女人在身上留下记号，甚至连衬衣领子沾上了唇印都没有察觉。再看他一脸坚定说谎的样子，我突然就觉得自己所有的坚持都没了意义。离婚吧，陆程，我们还是离婚吧。陆程先是露出难以置信的表情，随即沉了脸。苏诺，你在闹什么？我对你还不够好吗？就因为我这段时间忙得没时间陪你，你就要跟我离婚？我捏了捏发胀的眉心。陆程，你衣服上有口红印，我不用这么鲜艳的色号。陆程脸色一变，只扫了一眼自己的衣领便道，饭桌上的逢场作戏不是都跟你解释得很清楚了吗？你要离婚是吧？
行，那就离吧，天亮我们就去。我无力道。好，明天早上9点，民政局门口见陆程铁青着脸摔门离开，这一夜他没再回来。第二天早上，我找了个借口出门，早早的在民政局等着了。陆程没来，我等来了林欢欢的电话。苏诺，你死哪里去了？怎么了？林欢欢的声音气愤到让我觉得他随时都能爆炸。你知道我在医院妇产科看到谁了吗？陆程和温宁那个小贱人。我一时间没反应过来，他们在那里做什么？林欢欢深吸一口气，平复自己的心情，但我还是听出了他的咬牙切齿。温宁怀孕了，我偷看了他建档的资料，父亲那一栏写的是陆程回到和陆程的家，他还没回来。家里所有的摆设都和我离开的时候一样，就连玄关处鞋柜的拖鞋也没人动过。陆程昨晚没回来。我进了房间，把陆程的行李箱拿出来，开始给他打包。陆程的衣服都是我给他买的，他甚至不知道他的每件衣服上都有我精心绣上去的名字，在他的衣领后面。收拾东西的时候，我发现陆程的衣柜里有个小盒子，好奇心驱使我打开了它，这大概是我做的最后悔的一件事。盒子里放着一部手机，还有一张红底白衬衣的结婚证件照，但上面的人不是我，是陆程和温宁。证件照上两个人笑得灿烂又甜蜜，背后写着时间，是我跟陆程在一起的前一天。我追陆程的时候有多卑微，身边的朋友都知道。哪怕那个时候朋友告诉我陆程和温宁还有联系，我都没有相信，因为我见过温宁挽着中年男人的手上了陆程买不起的豪车。就在陆程答应跟我在一起的前2天，我还看到温宁在校门口从豪车上下来。在我看来，陆程跟温宁不会再有可能了。大家暗地里都说温宁耍了陆程，如今看来被当猴子耍的人是我才对。我把证件照放了回去，打开手机，手机的电量是满的。我控制住发抖的手，打开了微信，看到列表上只有一个联系人，那就是温宁。我自虐般地打开对话框，翻看着他们的聊天记录，才知道那些看似普通的日子里，陆程都在跟温宁回忆他们的纪念日。手机相册里装满了温宁的各种照片视频，最近的一张照片是温宁进公司后带着工作证拍的，背景是他的办公室。原来他真的没有爱过我。陆程是天黑的时候回来的，显然没有想到我会在家，愣在了门口。我刚要开口，就听到他的身后传来温宁的声音：“阿成，怎么不进去？”陆程脸色骤变，似乎想要说什么，可是又无从开口。我面无表情地收回视线，把他的行李箱推到他面前：“东西给你收好了，你看看还有什么东西漏了，自己去取一下。”陆程沉了脸：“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们离婚吧。”我把离婚协议书递给他，除了这个房子，我什么都不要。陆程没接。你来真的？我看着他认真的表情，忽的就笑了。你都把他带回来了，还在装什么呢？陆程，你真让人恶心。我带他回来只是让他留在这里养胎是吗？陆程脸色煞白，握紧了拳头，却是一句反驳的话都说不出口。苏诺从他身后走上前来，大大方方地挽着陆程的手。既然都说到这个地步了，那就把话说开吧。苏诺，我怀了阿成的孩子，他想要一个孩子，可是你一直生不出来，你不能那么自私的让他没有后代。该走的人是你。我放在身侧的手握成拳头，指甲深深地陷进肉里，痛感让我时刻保持理智。这个房子在我名下的，是我的房子，你有什么权利让我走？凭什么？这房子是陆程买的。你的意思是让我把房子分他一半，顺便也分走他的公司一半吗？这样做也不是不行。够了，我走，你好好冷静冷静。陆程打断我们的谈话，一声不吭拉了行李箱就往外走。温宁愤怒地瞪着我，最后不甘心地离开了。关门声重重传来，我像是被卸了力道，瘫坐在地上。所有的委屈、愤怒和不甘，在这一刻化作眼泪，我放任自己大哭一场。第二天去找律师立了遗嘱，离婚协议书被温宁带走了，他会想办法让陆程签字，后续的事情律师会帮我处理。我回爸妈家住了2天，拉着行李箱去了一个没人的地方，想安静地过我生命中最后的日子。可我没想到，还是出了意外。林欢欢给我打电话，问我为什么把房子挂中介了。我没明白他的意思，直到他说他在中介看到我的房子在出售，我才后知后觉发生了什么。收拾了东西，我再次回到这个家。家里，陆程和温宁在对买方做介绍。我听到温宁说，这个家是我和我老公一点点布置的，如果不是因为有了孩子不方便住这边，我们也不忍心卖了。这个家不能再低了，而且这里是学区房，还有升值的空间，还是装修不到5年的房子，怎么看怎么划算。买方被他说动了，谈好了价格，准备去签合同。然而他们一转身就看到了站在门口的我。陆程怔愣过后，白着脸朝我走来，拉着我离开。我们去那边说。我甩开他的手，你们卖我的房子，我同意了吗？温宁从房子里走出来，挺着平坦的小腹看着我。苏诺，这是你们的共同财产，他有权利处理。我越过温宁看向2位年轻的买家，房产证上只写了我的名字。你们买这个房子也是为了给孩子上学的吧？
要是我不答应过户，你们还买吗？两位买家闻言大步离开，不管温宁在后面怎么叫他们都没有回头，反而加快了步伐，犹如身后有洪水猛兽一样避之不及。温宁气急败坏地骂我：“苏诺，你有病吧？这房子你又不住，凭什么不让我卖了它？”我感觉自己浑身都在痛，连说话的力气都没有了，冷冷地看向陆程，带着他离开我家，别脏了我的地方。温宁还想说什么，被陆程拦住。他说：“房子的事，我们还需要再聊聊。房子是我们的婚后财产，我们各自一半。我给你补现金。”我扯了扯唇角：“你能给我多少？100万。”我笑了。这个学区房买得早，这2年一直在涨，上个月已经涨到3万1平，130平的房子，他只给我100万。见我不说话，陆程皱着眉说：“我们的存款我也会跟你平分，但这个房子，我滚！”我拿着手机按下了3个数字：“麻烦你们有多远滚多远。”我报警了。温宁想上前来跟我理论，被陆程拦住。他的脸色并不好看，闹成这样，有必要吗？你不就是想要钱？我眼前发黑，随手拿了鸡毛掸子胡乱挥动，滚出我家，滚啊！陆程把温宁护在身后，带出了门口，失望地看着我：“要好好考虑一下，我明天来找你。”我当着他的面把门甩上，因为情绪波动太大，脑袋一阵阵发晕。我扶着墙摸到沙发上，拨了林欢欢的号码，电话刚接通，我失去了意识。再次睁眼，我看到了林欢欢，她的眼睛肿成胡桃，看到我醒来还在掉眼泪。我叹息，都知道了，林欢欢不是一个爱哭的人，可是她哭得连话都说不出来。我静静地等着她哭完，突然想到婚后的一天，我晕倒在浴室门口。那天陆程加班，据他后来说，我应该在地板上躺了1个多小时，他才回来，然后惊慌失措地抱着我上医院。那个时候我只查了血糖，得知是低血糖后，陆程眉头紧锁，像是遇到了天大的难题。当时我开玩笑似的问他：“陆程，要是以后我比你先走一步，你一定要找个人来照顾你。”陆程眼底露出我从来没见过的恐惧，呵斥道：“说什么胡话？你身体健健康康的，怎么可能会发生这种事？”我想，陆程那个瞬间大概是爱我的吧，他的紧张和恐惧不是装出来的。林欢欢终于哭够了，他问：“陆程知道吗？”“不知道，我们离婚了。”“什么？”林欢欢气得脸都绿了。那个挨千刀的，他居然在这个关头跟你离婚，他到底还有没有心？我沉默片刻，说：“温宁怀孕了，房子也是他们没经过我同意挂上去的。”林欢欢摩拳擦掌，骨头捏得咯吱响。我去会他。别去，欢欢，没用的，现在不让他们在一起，等我死了，他们也会在一起，而且会怨恨我，倒不如成全了他们。但成全了他们，不代表他们能幸福地过一辈子，尤其是在我死后。我承认是我自私了，可我给过他机会的。林欢欢还是很激动，你别拦着我，我倒是要看看这个渣男是怎么抛弃病重的妻子去找小三的，他做人的底线到底在哪里？欢欢，你先冷静点，我知道你是为了我好，但是你去了也没用，我只有不到3个月的时间了。房子要来，我爸妈也不会住的。林欢欢这才冷静下来，愤愤不平道：“但也不能便宜了小三。”“我现在需要你帮我。我要拿到属于自己的财产，然后转到你的名下，以后拜托你帮我养我爸妈了。”林欢欢刚要拒绝，我就解释说，我不想让爸妈知道我生病的事，会跟他们说我到处旅游去了。我已经录好了很多视频，以后就拜托你给他们发。离婚分到的财产，你帮我每个月给他们打一点过去。爸妈年纪大了，肯定接受不了这个事实。我想不到更好的办法来跟他们说，只能让他们慢慢的发现。林欢欢又哭了，老天怎么那么不公平？为什么要让你遇到这样的事？为什么那对狗男女还能好好的活着？我想，大概这就是命吧。出院之后，我给陆程打电话，约他去做财产分割。陆程在我们婚姻期间跟温宁发生关系，所以我要求他净身出户。让我没想到的是，陆程竟然爽快地答应了。财产分割完毕，离婚冷静期也到了。拿到离婚证，我和陆程一起走到门口。温宁就在门口等着，看到陆程手里拿着离婚证，马上又挽着他走进民政局。“老公，我们去领结婚证吧。”跟我一起来的林欢欢嘲笑道：“这以后结婚纪念日就成了老公和前妻的离婚纪念日，不觉得膈应吗？”温宁一僵，进也不是，走也不是。林欢欢开心了，搂着我，迈着欢快的步子走了。把所有的事情安排好后，我特意化个妆，让自己的气色看起来跟往常没什么两样，然后回了家。爸妈看到我回来也开心，欢欢喜喜地给我做了一顿饭，全是我爱吃的菜。只是病痛让我口里一点味道都没有。我告诉他们，我决定出去上班，工作地在外地，可能要很长一段时间不回家。我爸妈用欣慰的眼神看我：“你早该出去上班了，天天待在家围着一个男人转，哪里对得起我们这些年的培养？”我眼眶发热，只恨自己明白得太晚。跟父母道了别，我打车去了机场。林欢欢已经在那里等着我了，她朝我张开双臂：“来吧，让我陪你走完最后一程。”番外，林欢欢从国外回来的第3天，陆程把我拦在小区门口。他呢？我眼底迸发的恨意可以把他当场焚烧。你家小三？没见过。陆程揉了揉眉心。诺诺呢？我最近联系不上他。你联系他干什么？陆程，你已经结婚了吧？
结婚了，你来找诺诺做什么？还想再重复一次当初的事吗？我说话难听，陆程额前的青筋都凸起来了。让我意外的是，他没有发脾气，而是说我找他有很重要的事，麻烦你让他联系我。我低皱一声晦气，拦了车报了地址。车子走到一半，我发现了陆程的车就跟在后面，报复的心理愈发的强烈，甚至恨不得立马下车揪着他的衣领质问他为什么还有脸跟着我。我忍了，一直忍到下车。我站在路边等着陆程靠近，陆程估计没想到我会来这个地方，看到我特意在等他，他只好把车开过来。我笑得一脸和蔼，陆程，你要找诺诺是吗？我带你去呀，他就在上面，你上去就能看到他了。陆程看了眼目的，根本就不信我的话，是你们合起来的恶作剧吗？林欢欢，我们也是你一路看过来的，你就不能帮我说服他见见我吗？哈，我都把你带到这里来见他了，你自己不相信，怪我不帮忙喽。陆程见我还是这样说话，板着脸，林欢欢，开玩笑也要有个度，我强行压制的怒火到底还是没有压住。开玩笑？谁跟你开玩笑了？我告诉你，诺诺死了，死在了你和诺诺结婚纪念日的那天。他的骨灰我带回来了，就在上面，你可以不信，但你不能否认这个事实。陆程用质疑的眼神看着我，我没心思再搭理他，转身往上走。生命的最后一段时间，苏诺身边只有我，他在我怀里安然地走了，从此病痛再也跟他没关系了。痛失挚友的同时，我又替他感到高兴，因为他不用再遭受病痛的折磨了，再也没有病痛缠着他了。我刚在苏诺的墓碑前站好，人就被扯到一边。我看到陆程难以置信地看着墓碑上的照片，喃喃重复着不可能这3个字。看到他的模样，我竟然有一种报复的快意。看到了吗？陆程，他到死都不愿意见你一面，而你见他的最后一面就是在民政局。当时你在做什么？你要跟温宁领结婚证，在你们的离婚证还没捂热的时候，你当着他的面娶别的女人。陆程，你凭什么认为他还愿意见你？你又有什么资格来见他？不可能的，诺诺他怎么会？对呀，他怎么会死呢？怎么他的枕边人连他得了癌症都没有发现呢？陆程，你知道吗？在他痛得意识模糊的时候，你们还要把安爱的照片发给他，他临死前还在看你跟那个贱人的结婚证。他说你从来都没有这样对他笑过。陆程，你怎么不下地狱呢？该下地狱的是你呀。我没有，我从来没有给他发过照片。我笑得讽刺，那些照片也就只有你们当事人才有，不是你又是谁？我亲眼看着他的脸色一点点煞白，心里无比痛快。可这才到哪儿呢？根本不及诺诺承受的痛苦的1/1000。陆程走了，从诺诺的墓碑到他的车前，不过几十米的路程，他跌跌撞撞走了10几分钟。我给诺诺擦掉刚才陆程碰过的地方，擦着擦着，眼泪就止不住地掉下来。诺诺，我们回家了。陆程碰过的地方我帮你擦干净了，不会再让他来染指你的下一辈子。诺诺，这一世的苦都吃完了，来世一定会遇到一个满眼都是你的男人。你放心，以后你的爸妈就是我的爸妈，我会好好孝敬他们的。陆程番外，林欢欢说诺诺死了，我第一反应就是他在开玩笑。可是林欢欢把他的死亡证明拿给我看了，我才不得不相信这个事实。我不知道自己怎么毁的家，那个我跟苏诺曾经的家。离婚后，苏诺把这房子挂牌出售，我在中介那里得到这个消息，鬼使神差般偷偷买了下来，甚至不敢让他知道买主是我。或许是出于愧疚，又或许是出于我自己都没有觉察到的对苏诺的隐晦感情吧。家里已经不再是他用心布置的样子，那些有他痕迹的地方，在他打算卖掉房子的时候就已经清理干净。我浑浑噩噩回到如今的家。温宁躺在沙发上玩游戏，听到开门声，他头也不抬地问：今天怎么这么早回来？我看着蓬头垢面不修边幅的女人站在玄关没动。温宁没听到声音，终于抬起头看我：你还愣着做什么？快去做饭呀，要是饿到我和孩子怎么办？说着他还挺了一下高高隆起的肚子。我忽然就想起了苏诺，苏诺对我说话总是柔柔的，那双杏眼亮晶晶的，而且他也从来不用这样命令和威胁的语气跟我说话。唯一的一次是那天他几乎崩溃的让我滚。想到那个画面，我嗓子发干。苏诺他话还没说完，温宁从沙发上坐起来，声音尖锐：你去找苏诺了？你去找他做什么？你是不是还忘不了他？陆程，你别忘了，当初是你来招惹我的，也是他要跟你离婚的，你现在是几个意思？我看着温宁，只觉得他让人陌生。结婚3个月，温宁的脾气一天比一天差，从我前段时间找出一些苏诺的东西开始，他的情绪就更加不受控制了。一开始我以为他只是孕期情绪不稳定，处处让着他，可是现在我发现自己看不懂人了。你太敏感了，这几天我住公司，你好好冷静一下。我转身回房收拾东西。温宁紧接着跟了进来，质问道：为什么要住公司？我看你住公司是假的，去见苏诺才是真的。你以为我不知道你最近在找他吗？
我就知道苏诺不会这么轻易的放手，他肯定还会继续纠缠你，找你要好处。够了！我想到那张冷冰冰的墓碑上苏诺笑靥如花的照片，心底涌起巨大的痛苦。苏诺已经死了，他拿什么跟你抢？在他最痛苦的日子里，你还要发我们的照片给他，你怎么能这样来刺激他？什么？他死了？温宁短暂的争论过后，居然笑了。死得好啊！他死了，我就要让着他吗？陆程，他跟你没有关系了，他死了，跟你就更没有关系了。我不知道从前温柔的温宁怎么会说出这么恶毒无情的话，看他的眼神带了几分陌生。可温宁沉浸在自己的情绪里，他是怎么死的？死得惨不惨？他啪！我忍不住给了他一巴掌。回来的路上，我已经查清楚了。温宁从进公司的那天开始就给苏诺发照片，而且苏诺好几次给我打电话都是被他挂断的。苏诺那么美好善良的一个人，温宁怎么能这样伤害他？温宁沉默片刻，再次爆发：“你疯了是吗？你为什么要打我？他的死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们已经离婚了，现在我才是你的合法妻子。”哐啷，我才放进行李箱的一个陶罐子，此刻被摔得四分五裂，里面的东西也呈现在了眼前，是温宁的确诊书。我颤抖着手拿起来，看到了确诊的日期，是温宁入职的那天。想到那天自己彻夜未归，我握紧了拳头，手被青筋暴跳。那一天，我跟温宁在酒店过的夜，孩子也是那个晚上怀上的。苏诺给我打了好多个电话，我都没接。那天之后，我面对他的时候总会心虚，渐渐的也开始很晚回来。加上温宁总陪我加班，两人一来二去的，我对苏诺那本就不多的愧疚就淡了。我总是在想，但凡苏诺那个时候跟我闹一闹，我是不是就能收心，跟他好好过日子？可惜没有如果了。我不顾温宁的阻拦，去了酒店，一住就是半个月。温宁找来的时候，我只是淡淡的看了他一眼，又继续喝酒。从他震惊的眼神里，我大概猜到自己是什么样子。半个月没有刮胡子，醉生梦死，能好到哪里去？温宁小心翼翼地避开满地的酒瓶，来到我面前，怒声质问我：“你这样又是给谁看？”陆程，苏诺死了，你能不能清醒一点？你怎么能为了一个不存在的人变成这样？公司你不要了吗？我难受的呼吸都变得困难。每当我想到那些我跟温宁厮混的日子，苏诺守着冷冰冰的家，我就恨不得把心肝挖出来看看是不是黑的。他不吵不闹的跟我离婚，还要被温宁发的照片伤害，他当时该有多难过。我查过了，他是痛到承受不住的时候自己服用安眠药走的。他那么怕痛，连切到手都要躲在我怀里哭的人，在疼起来的时候该有多难受。而我那个时候在做什么呢？我在放任温宁把家里属于他的东西都扔了，把他的痕迹全都从家里抹掉，他一点念想都没有留给我。想到他之前还放了些东西在我这里，我跌跌撞撞爬起来，还没站稳就又摔了下去，狼狈不堪。我朝温宁伸手，却看到温宁面上毫不掩饰的厌恶之色。然后我听到温宁说：“公司一天比一天差，你什么都没有了。”陆程，我真是眼瞎看错了你，我如遭当头一棒喝。你说什么？温宁没回答，转身朝门口的方向招手。我顺着他的视线看过去，就看到他的前夫站在那里。一瞬间，我头皮发麻。温宁挽着他的手：“陆程，我不要你了，你跟我离婚，我要你2/3的财产。从此以后，我们再也没有干系了。我不明白，你们……”他的前夫嗤笑说：“宁宁，你还说他是个潜力股呢，我看就是个窝囊废。赶紧把他的财产分走，我们回家生儿子。”我看着温宁的肚子，一个荒唐的念头涌上心间。温宁前夫的话解答了我的疑惑：“对，孩子是我的，你跟宁宁什么都没发生。你以为我会让你碰我的女人吗？我就是生意上遇到了一些问题，想要东山再起，手里有没有资金？方案是宁宁提出的，没想到我儿子来的那么及时，我们一不做二不休，所以陆程，乖乖的把你的公司交出来，否则我会把你抛弃你重病妻子的事闹得人尽皆知。”脑袋一片空白。等我反应过来的时候，温宁已经在翻我的公文包。我看着他们的样子，突然就笑了。温宁戒备地看着我：“你笑什么？”温宁，是我看错了你。不过你既然跟我结婚了，那就别想离婚了。破坏了我的家庭，你这辈子也别想善终。既然一样都是烂人，那就一起下地狱好了。温宁神情慌乱：“你想干什么？我不会跟你离婚的，你让我痛苦，那我们就一起痛苦好了。你以为你不跟我离婚，我就不能起诉离婚了吗？只要我说我们感情破裂，大不了过个离婚冷静期就能离开了。”我笑开了，我们的感情那么好，怎么可能感情破裂呢？温宁，我们也是有孩子的人了，就算等以后孩子出生，你承认出轨，我也不会跟你离婚的，我会让你跟你的孩子跟我绑在一起。温宁也许是从来没有见过我这样子，他退到前夫怀里，吓得脸都白了。疯了，你一定是疯了。对，我就是疯了。温宁，你是我的妻子，我没有伤害你，我还爱你，法官不会判我们离婚的。
温宁的前夫厉喝道：“他肚子里的孩子是我的，我们都愿意复婚，法院怎么不会判？”我好脾气的解释：“当初你们为了以最快的速度离婚，所以伪造了你家暴的证据。假如我把那些证据提交上去，为了保护好我的妻儿，法院也会站在我这边。温宁，你说对吗？”温宁被我吓得脚都软了，哆嗦着不说话。我站了起来，走到温宁面前，笑得温和：“老婆，我们回家吧，这里酒气太重，对孩子不好。”往后的日子，温宁和她的前夫不停地来找我，要跟我离婚。他们甚至闹上法院，温宁当着法官的面说他出轨，要求离婚。可是每一次我都很深情地看着他，轻声细语哄他：“乖，别闹，我那么爱你，怎么舍得跟你离婚？我对你那么好，你肯定会回心转意的。毕竟一辈子那么长，温宁和她前夫没有证据证明我做了对不起温宁的事，加上法官看到我对温宁的好，这个婚一直没离成功。”半年后，在温宁生完孩子奄奄一息的时候，我抱着刚出生的孩子来到苏诺的坟前。“诺诺，看到了吗？这个孩子跟我长得一点都不像呢。如果我早点发现我跟他什么都没发生，我是不是还有机会陪你走完最后一程？诺诺，我想你，真的好想你。等我和温宁互相折磨完这一生，我就能下去给你赔罪了。诺诺，你等等我。”